5天資產縮水8800億，留給馬斯克的時間不多了。賣一輛車僅賺160美元。是的，你沒有聽錯，這不是國內某家車企的單車利潤，而是特斯拉2季度真實數據。儘管2季度特斯拉銷量創歷史新高，達到48萬輛，同比增幅25%，但資本市場仍不買賬。比起銷量，投資人更在意的是它那令人尷尬的利潤率，僅有1.4%，遠低於豐田、通用等傳統車企6%到10%的正常水平。馬斯克想用未來的大餅對沖當下的頹勢。在電話會議上，他興奮地告訴投資人，特斯拉正處於高速擴張階段，今日高昂的資本支出是為了搶佔未來的機器人市場。可惜市場已經厭倦了畫餅。7月23日，特斯拉股價暴跌近15%，高達2145億美元的市值瞬間蒸發。另外一家上市公司 SpaceX 的表現更糟，遭到了直接被諾貝爾經濟學獎得主扣上了龐氏騙局的帽子。自上個月中旬 SpaceX 股價達到225美元峰值後，便一路震盪下跌，今日在110美元附近徘徊，幾經腰斬，市值縮水了1萬億美元，相當於2個長興科技規模的股票被清零了。這還不是最糟的，最糟的是8月到10月期間 SpaceX 將迎來密集的股票解禁期，届時一大波套现卖单將涌向市場，股價的走勢不言而喻。已經有著名投資人向股民發出警告，如果 SpaceX 股價跌破100美元，其真實價值就約等於0。現在唯一能拯救 SpaceX 的方式就是馬斯克宣布在火星發現了石油。受累於低迷的股價，馬斯克個人財富5天內縮水了1300億美元，約合人民幣8800億。而就在幾周前，他還是人類歷史上首位資產突破1萬億的超級富豪。面對如此尷尬的業績表現，馬斯克也只能在 X 平台上自嘲是前1萬億富豪。那麼肩負人類未來的馬勝究竟犯了什麼致命的錯誤？諾貝爾經濟學獎得主保羅·克魯格曼的回答很直白，他說 SpaceX 龐氏騙局維持不下去了。不同於傳統的龐氏騙局，用後來者的資金補前面的窟窿，馬斯克的龐氏騙局邏輯是一套不斷自我循環的天才敘事。投資人尤其是散戶深信馬斯克是能洞悉未來的天才，便抱着資金大舉買入 SpaceX 股票，推動股價上漲。高漲的股價反過來又鞏固其天才敘事，吸引更多的投資人入場，再推高股價，再巩固天才敘事，如此循環，直到投資人發現馬斯克許諾的火星計劃根本不可能實現時，股價便會崩塌。这位諾獎得主統計了一下，從2016年到2025年，馬斯克對外一共公布了602個寫有明確時間節點的宏偉計劃，實現目標的只有114個，其餘的不是無限延期就是不提了，兌現率不足20%。他還預言，一旦 SpaceX 騙局瀕臨崩潰，馬斯克便會推出下一個宏偉計劃，以轉移投資人的目標。近幾日，馬斯克的動作似乎印證了這個猜想。有消息稱，馬斯克創立的腦機接口公司正以400億美元的估值開展最後一輪融資，完成後將申請 IPO。繼開源特斯拉專利後，一個讓癱瘓者行走、讓馳名者重見光明的宏偉計劃再次浮出水面。不少人感嘆，馬勝的恩情根本還不完。當然，腦機接口公司區400億的估值根本無法填補 SpaceX 特斯拉1萬億市值的缺口。但是馬勝還有個終極大招，就是將 SpaceX 和特斯拉合二為一。不要以為這是天方夜譚，在財報會上，馬斯克已經親口承認兩家公司在業務層面有密切的聯繫。聽出話這一枚已經在為合併吹風了。可能有粉絲會問，汽車公司能與火箭公司有什麼聯繫啊？難不成合併後要研發電動火箭？這裡不得不佩服馬勝的先見之明，他早在 SpaceX 上市前就埋下了一條暗線，讓 SpaceX 與 xAI 合併，給一家硬核火箭公司注入了 AI 業務。如今 xAI 將 SpaceX 與特斯拉緊緊地綁在了一起，畢竟特斯拉的自動駕駛、機器人大軍、火星移民都離不開 AI 基座的支持，這也為兩家公司的合併提供了充足的理由。在馬勝的商業藍圖裡，特斯拉將在5年後具備每年生產100萬台人形機器人的能力，這些機器人將搭乘星艦，率先登陸火星，然後在極端環境下24小時不間斷的工作，為人類建造定居點。一切順利的話，不出20年，人類便可大規模向火星移民了。從電動車領頭羊到人形機器人工廠，再到火星定居點，馬斯克再次用一套精密的邏輯，將陷入困境的產業打包進了一個更龐大、更無法被即時驗證的敘事中。資本市場的遊戲規則似乎已經被他改寫，只要理想足夠動人，周期拉得夠長，當下的現金流和利潤率就可以被忽略。畢竟胸懷星辰大海的人怎麼會在乎眼前股價的起伏？問題是 SpaceX 下個月的解禁期即將到來，這一次投資人是會繼續為這個20年後的火星夢買單續命，還是讓這套運營了多年的天才敘事徹底走向終結？留給馬勝的時間真的不多了。